最近我们俩吃太好，胖太多了，他要求来点低卡又管饱的，所以今天是男朋友一定要学的低卡饭团，没有男朋友的也要自己动手哦。腌制的配料不需要太多，只要这几样就够了。起锅热油，下鸡排煎到微焦，这个时候口感最好。一层杂粮米，一层生菜，放上煎好的鸡排、胡萝卜丝、青瓜丝，再来个鸡蛋，这样营养才均衡嘛。用保鲜膜包起来，记得包紧一点，要不会散。从中间切开，好看、好吃还不胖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